We are looking for the Allspark.大家好，欢迎回到 Kevin 的频道。今天要跟各位分享的这款玩具是变形金刚与回到未来联名的 Giga Walt。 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包装，盒子是这种类似 G1 的复古造型，上面这边有回到未来35周年的一个图案，那下面这边有个机器人人形的盒绘，变形金刚与回到未来的一个联名 logo， 它的名字叫做 Giga Walt。 那 Hasbro 的 logo 呢是采用旧款的，看到盒子的侧面呢有一个人形载具的商品图，看到盒子的后面这边就回到未来35周年，那有一个时光机奔跑的样子，下面这边呢还有一些能力值，另外一面这个是回到未来35跟一个车尾。那看到盒子的下面呢有人形以及载具，那它的包装就像这个样子。接下来看到玩具的本体，那这款玩具有附带一张说明书，说明书呢封面有个人形的图片，打开来是一长条的，正反两面都有。那这个东西呢把它丢到旁边去。配件方面有附带一把枪，枪就是灰色的塑胶件，那后面这个呢是可以分开来的，载具形态之下它是有收纳的位置。首先呢这个枪在车头下面这边呢有个洞，这个枪是可以完美的收纳在车头的下面，那只会凸出来一点点，看起来并不碍眼。然后后面这个东西呢在电影里面第二集它有出现过，它叫做 Mr. Fusion，就是溶解废弃物来当作能量的一个装置，那它是可以安装在车尾这个地方，但是这个东西呢装的并不是很紧哦，如果你不小心碰到的话它是蛮容易掉的。再来它还有附带一根长长的钩子，这个钩子在电影里面也是有出现过的，在电影里面第一集呢它就是为了勾那个电线，那它使用的是软胶件，这个软胶件呢看起来是有点被盒子里面的东西压歪了，我这一根是歪歪的哦。载具形态之下也是一样，还原电影里面的样子，它是可以安装在这个地方，那装上去呢就完全复制了电影里面的一个样子，看起来是相当不错的。这一款 Giga Walt 它就是变形金刚与电影回到未来所联名的一款商品。那回到未来是美国科幻喜剧电影，在1985年上映的第一集，那也对后续的科幻电影起到了很大的影响力。我个人是非常喜欢回到未来三部曲，所以我也有收藏它正版的电影。玩具的载具形态是电影里面的迪洛伦时光机，那在片中博士就是利用迪洛伦 DMC-12 跑车所开发出来这个时光机器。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它的表现如何。首先看到它的车头，车头少了这个车厂的 DMC logo， 这个车子不知道有没有经过授权，这个我搞不太清楚，盒子上是没有看到。那整个车身有营造出金属拉丝的感觉，这摸起来是有一点触感质感的，车窗的部分有一些条纹在里面哦。那整个车子呢还原度非常的高，一些细节啊都有点缀上去，轮框有上银漆，车尾的部分也非常精彩哦，一些机械零件啊电线啊全部都有刻画出来，那涂装来说也是相当不错的。看到车尾的部分呢，车尾灯有涂装，然后车牌它也有点缀上去，还原电影里面的一个样子，把它翻过来看哦，看起来大概就是这个样子。那在这个形态之下呢，它这个车门是可以打开来的，跟电影里面一样哦，是欧意开门的一个方式，但是比较可惜就是没有汽车里面的内装，两边的门都是可以把它打开来的，哇，看起来非常的帅哦，非常正点。然后在电影里面呢，它可以变成一个悬浮车，这个轮胎是可以把它往下转的，这个也是为了致敬电影里面的一个样子，那它就可以变成一个飞行的悬浮车哦，看起来也是相当的不错。在这个载具形态之下呢，我个人是非常非常喜欢的哦，我觉得超帅。像这个车子它的辨识度非常的高哦，只要有常在看电影的人呢应该都认得这款车子。那如果没有看过回到未来三部曲的，我强烈建议你们去看一下哦，非常好看的一个系列电影。玩具的还原度呢表现得也相当不错哦，一些该有的细节特征全部都有做出来，轮胎可以翻折，然后车门也可以像电影里面一样用欧意的开门法，我觉得都是非常棒加分的一些点。再来就是它的一些涂装点缀呢也相当不错，现在已经很少车牌会涂装上去了，那这一点也是非常加分的。所以这个载具形态之下呢，基本上我没什么好抱怨的，我觉得表现得相当不错。
大小比例方面，我们拿出 Sage 的 Size Wipe 出来比较一下。为什么拿出 Size Wipe 呢？因为这一款 Gigawatt 其实就是 Size Wipe 的一个改模，那它改动的幅度非常的大哦，车型已经是完全不一样，变形大概有 80% 是一样的，摆在一起看起来大概就是这个样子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它从载具变为人形的一个变形步骤。首先呢，把一些配件把它拔起来，丢到旁边去。这个 Mr. Fusion 也叫它滚到旁边去。下面的枪一样拔起来丢。接下来呢，可以先把它的车门给它打开哦，腾出一些空间，车门两边呢都把它打开来。然后它的变形呢跟 Size Y 很像，但是有些小地方不一样，像这边多了一块零件，这个零件呢要把它翻折下来，旋转180度，这边会扣住。另外一边也是一样哦，把这个小零件把它翻折下来，旋转180度。接下来就可以把它的手往外的抽到外面来，另外一边也是一样，车头可以把它往下折，折到一半的时候呢，这边有块板子要把它旋转180度，那要避开这个头，从这边压哦，翻转180度，然后再把它往下放，先放这样就可以了。脚呢先来给它变形一下，把它旋转180度，然后翻过来，在这边有两块灰色的面板，把它打开，接着捏着这边把它整个的翻到外面来，然后脚底板就是在这个里面嘛，这个脚底板比较难抠一点，稍微这样压一下哦，这样压一下，看可不可以把它压出来。如果弄不出来呢，就要用工具辅助一下。两个脚底板都把它翻出来，再把这个灰色的面板盖起来，两只脚把它分开来，然后注意一下在后面这边呢，你如果变到这边也是可以啦，但是这个东西哦，应该是要把它压到里面去，另外一边也是一样，把它压下去。然后这个轮胎忘了收了，这轮胎要收到里面去，把它翻到里面去之后呢，在这边有个凸，对应腰部这边有个洞，把它扣起来。然后肩膀这边呢也有一个卡扣，也把它扣进去，另外一边也是一样，把肩膀这个卡扣给扣进去。拳头把它翻出来，然后把手拉直，另外一边也是比照办理。最后就是给它稍微的调整一下，那它从载具变为人形的变形过程就这样大功告成啦。在变为人形之后，这个外形是玩具公司所原创的一个设计，那可以看到它的胸口呢也有一些电影相关的设备出现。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它的细节。首先看到它的头雕，头雕我个人觉得很像电影里面那个博士戴着眼镜的感觉哦。这个两个眼睛呢圆圆的，里面有蓝色的涂装，然后看到胸口呢，这些就是致敬电影里面车子内装的一个部分。这个东西在电影里面是通量电容器，然后下面这些数字就是时光计时器。多了这个设计，我个人觉得是非常加分哦，致敬电影。然后手啊脚啊其实就没有什么太特别的，看到后面的话，这个车子的一些部件啊就有在这边显示出来，整个人物从后面来看算是完整，那还多了一个小翅膀在后面，这个看你要怎么摆都是可以的。可动性方面，头可以旋转，然后上下，里面是一个球形关节，肩膀360度没有问题，手臂平举可以到这个程度，二头肌可以旋转，手肘弯曲大概是90度，拳头是不能旋转的，只有一个变形的关节，腰是有腰转的，脚往前踢可以踢到这么高，往后往外活动幅度还不错，大腿可以旋转，膝盖弯曲不到90度，脚底还有一个非常不错的接地关节。那这款 Gigawatt 在人形之下呢，我个人觉得表现的也不差，虽然在回到未来它的车子是没有变形成机器人，但这个机器人呢看起来整体的造型并不难看，然后大家胸口也有一些致敬电影的元素在这里，可动性啊关节的运用也都还不错。它所附带的配件，这一根长长软软的东西呢是可以安装在人形的肩膀这边哦，说明书是有叫你把它装在这个地方的，那装上去呢看起来就像这个样子，也不太影响它的可动。它所附带的武器我们也来给它握握看哦。那这个柄呢有点短哦，所以只能插进去一点点，插得不够深啊，不够舒服。那握上武器呢看起来大概是这个样子哦。大小比例方面，我们再把 Size Wipe 拿出来比较一下哦，摆在一起其实人形感觉也是改动的蛮大的，变形过程也不是完全一模一样，两款都算是还不错的玩具啦。这一款与回到未来联名的 Gigawatt 载具非常漂亮，也是辨识度非常高的一个电影车，那玩具呢也非常好的还原了电影里面的样子，
变形过程以及人形其实也不算差。我个人会觉得这是纪念价值与把玩兼具的一款不错的商品。喜欢回到未来这个系列电影的朋友千万不要错过。那今天这款 GigaWatt 的分享就到这边告一段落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帮我按个赞，分享给朋友，不要忘记订阅我的频道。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We are autonomous robotic organisms from the planet Cybertron.